自2025年1月初4，每日新安宫读经，无意中犯罪。圣经利未记第4章第1节到第5章13节，上主佮命令摩西，着对以色列人宣布：若有人无意中犯罪，违反任何一条上主所命令袂用得做的事，伊着照下面的条例办理。大祭司若犯罪，连累人民，就着因为所犯的罪用无下足的牛公仔献予上主做赎罪祭。伊着甲迄只牛公仔牵来上主的会幕门口，反手伫牛公仔的头壳顶，伫上主的面前甲抬。大祭司着甲一寡牛公仔的血摕来会幕，用砖头仔混血，伫上主的面前对圣所的帐立朽7遍。伊阁着用一寡血，伫上主的面前抹伫会幕内香坛的4支翘起来的角，然后将牛公仔剩的血拢倒伫会幕门口献烧化祭的祭坛骹。伊着对迄只赎罪祭的牛公仔取油，就是将腹内甲伊顶面的油、2粒腰子甲因边仔的油，以及肝甲伊的梦踅拢摕起来。着对平安祭的牛公仔摕起来的做法共款，伊着将这个下伫献烧化祭的祭坛顶烧。牛公仔的皮所有的肉，甲伊的头、腿、腹内甲粪，就是规只牛公仔，着带出去营外得饼火夫礼仪上清气的所在，下伫得倒的柴顶面烧。以色列全体会众若无意中犯罪，违反任何一项上主所命令袂用得做的事，毋过会众犹未发现。到伊一个知家己有犯罪，就着牵一只牛公仔来到会幕门口献做赎罪祭。会众的长老着伫上主的面前，反手伫迄只牛公仔的头壳顶，伫会幕门口甲抬。大祭司着甲一寡牛公仔的血带来会幕，用砖头仔混血，伫上主的面前对圣所的帐立朽7遍。伊阁着用一寡血，伫上主的面前抹伫会幕内香坛的4支翘起来的角，然后将剩的血拢倒伫会幕门口献烧化祭的祭坛骹。伊着将所有的油摕起来，下伫祭坛顶烧。这只牛公仔处理的方法，甲为着大祭司赎罪迄只牛公仔的做法共款。大祭司着安尼替因赎罪，因就要得到赦免。祭司着将牛公仔带出去营外烧，亲像烧头一只牛公仔安尼。这是会众的赎罪祭。若有官长无意中犯罪，违反任何一项上主伊的上帝所命令袂用得做的事，到伊一个知家己有犯罪，就着牵一只无下足的山羊犅做祭物。伊着伫上主的面前，反手伫山羊犅的头壳顶，伫抬烧化祭的前生的所在，抬迄只山羊犅，这是赎罪祭。祭司着用砖头仔混赎罪祭的血，抹伫献烧化祭的祭坛4支翘起来的角，阁将剩的血拢倒伫献烧化祭的祭坛骹。羊公仔所有的油着下伫坛顶烧，
甲处理平安祭的油的做法共款。这是安尼，为迄个人赎罪，伊就得到赦免。住伫即个地的人民，若有人无意中犯罪，违反任何一项上主所命令袂用得做的事，到伊一个知家己有犯罪，就着为着伊的罪献一只无瑕疵的山羊母做祭物。伊着换手伫迄只赎罪精生的头壳顶，伫刣烧化祭的精生的所在刣迄只赎罪的精生。这时着用砖头揾山羊母的血，抹伫献烧化祭的祭坛四支翘起来的角，剩的血拢着倒伫祭坛骹。奉献的人着将所有的油摕起来，甲摕平安祭精生的油共款。这时着伫坛顶烧遐油，做芳芳的祭物献互上主。这是安尼，为迄个人赎罪，伊就得到赦免。人若要献绵羊做赎罪祭的祭物，着献一只无瑕疵母的绵羊，伊着换手伫迄只赎罪精生的头壳顶，伫刣烧化祭的精生的所在刣迄只赎罪的精生。这时着用砖头揾绵羊母的血，抹伫献烧化祭的祭坛四支翘起来的角，剩的血拢着倒伫祭坛骹。奉献的人着将所有的油拢摕起来，甲摕平安祭精生的油共款。这时着伫坛顶用火烧遐个油做祭物献互上主。这是安尼为迄个人赎罪，伊就得到赦免。若有人受要求伫公众的面前，为着所听到、所看到咒诅的事作证，毋过伊毋肯，伊就有罪，着对家己的罪负责任。若有人摸着无清气的物，无论是野兽、精生，还是通脱的身尸，虽然伊毋知，伊嘛是无清气，又原有罪。若有人摸着任何互人无清气的物，虽然伊毋知，到伊一个知就有罪。若有人随便咒詛，无论出于善意还是恶意，虽然伊无意识到家己随便咒詛，到伊一个知就有罪。若有人犯着以上这个事的任何一项，就着承认家己犯着的罪，嘛着因为所犯的罪，将赔罪祭的祭物带来上主面前，就是对羊群的中间拣一只绵羊母，还是山羊母做赎罪祭。这时着为着迄个人赎罪。伊若无够力通献羊仔，就着因为家己犯的罪，用2只斑鴿，还是2只粉鸟囝，带来到上主面前做赔罪祭，一只做赎罪祭，一只做烧化祭。伊着将这个带去祭司遐，祭司着先献赎罪祭，存长鸟仔的颔棍，毋过毋通互头离开身躯。搁着将鸟仔的血嗅伫祭坛边，互剩的血滴伫祭坛骹，这是赎罪祭。线接，伊着照规例献第2只做烧化祭。这是安尼为迄个人赎罪，伊就得到赦免。伊若无够力通献2只斑鴿，还是2只粉鸟囝，就着因为伊所犯的罪，献1公斤的幼米粉做赎罪祭，毋通下油，嘛毋通掺乳香，因为这是
赎罪祭。伊着将祭物带去祭司遐，祭司着骂一大把下伫祭坛顶，代表所献的赎罪祭，用火烧做祭物献予上主，这是赎罪祭。伊伫即几项事的中间有犯着一项，祭司着安尼甲伊赎罪，伊就得到赦免，甲素祭相款。所献剩的幼米粉，拢归予祭司。无意中犯罪，洁净是人日常生活中真常做的动作，譬如沐浴、洗衫、洗菜、摒扫徛家的空间等等。洁净的意义在伫甲污秽的物洗清气，带予人焕然一新的感受。利未记有真侪关系献祭的条例，详细记载献祭的因由甲做法。阅读遮个经文，有时阵咱可能感觉真繁琐啰嗦，有时阵甚至会跳过无读。其实遮个记载拢有意义，重点在伫教导人关系罪的本质，上帝安怎看待罪，以及人安怎透过献祭，互罪得到赦免，搁得到洁净。赎罪祭毋是亲像素祭，也是平安祭，做自愿献的祭，是律法规定必须献的祭。赎罪祭有洁净祭的传统意义，毋单单对道德上的罪行，也包括礼仪上的无洁净。无论是个人无意中犯罪，或者是全体会众犯罪，透过赎罪祭会当净化圣所，除去罪行的不良影响，互人得到赦免。人爱献赎罪祭，是因为疏忽制造犯错。疏忽的过错涉及无知。人虽然毋是故意犯错，却伫无知的情形下违反上帝的诫命，所以无意中犯罪，以致毋是故意，也是刻意去做错误的代志。也就是讲，做迄件代志的时阵，人毋知影迄是错误的。对旧约的以色列人来讲，可能是指人无留意人事物的状况所造成的过错。赎罪祭是针对出于无知，搁毋是故意犯的错误举行的献祭。对摩西的律法来讲，人若胆大妄为，故意犯罪，赎罪祭就失去功效，因为安尼，即个祭礼的意义在于人犯罪必须省察搁承认家己的罪。经文指出，任何人无意中犯罪，拢爱献上赎罪祭，搁依照家己的身份和所犯的罪，分别担起无同的责任。虽然所犯的过错无像有心犯错、故意反叛遐尔严重，但是犹原是罪。人有罪就必须要认罪，应当严肃对待，真心悔改，确实弥补，才当达到献祭的目的。上帝是圣洁的，伫伊眼中无法度容下任何的罪。伫这世代有真侪有形无形的有益，无论是过度沉溺伫物质的欲望，也是甲人甲上帝的关系破裂，拢会互人远离上帝的道路。总是上帝接纳每一个无心犯罪的人的悔改。伫旧约中，上帝容允无意犯罪者透过献祭找到赎罪之路。伫新约中，因着耶稣伫十字架顶的牺牲，互相信的人得到救赎恩典。今仔日的基督徒无搁再亲像旧约的以色列人共款，必须为
无一种犯的罪献赎罪祭，所以咱要着审察家己是毋是犯罪，通好及时悔改转向上帝，拄起过错，行伫上帝喜悦的道路，甲上帝甲人保持合宜的关系，是今仔日基督徒必须面对生命的课题。默想，审察家己是毋是有意无意中犯罪，得罪上帝，得罪人呢？审察咱家己是毋是有意无意中犯罪，得罪上帝，得罪人呢？咱会祈祷，为我的罪受定伫十字架的耶稣，感谢你伫十字架顶所流的宝血洗净我的罪，互我得到救赎，恢复甲天父上帝的关系。恳求圣神光照我，当我伫无意中犯罪时，求主接纳我，搁互我回转到伫你的面前，奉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